就在刚刚，美国最高法院那9位掌握生死大权的大法官投出了一个足以震惊全球的6-3，他们直接一锤定音，宣布川普之前绕过国会，用那招国家紧急状态强行加征的全球关税全部违法。说真的，看到这条新闻的时候，我手里的咖啡差点惊掉。为什么？因为这不只是法律问题，这是一场关于谁才是老大的权力大战。大法官们的意思很直白，总统先生，手别伸太长，收税是国会的事，你没权利一个人说了算。你知道这对市场意味着多大的大地震吗？第一，那可是高达1750亿美金的关税啊！现在法官说这钱收的不合法，那这几千亿是不是得退还给那些进口商？如果你是那些大企业的老板，你现在是不是想赶快把这笔横财拿回来，重新投入市场？这就是为什么资金突然像发了疯一样流动。第二，川普当然没那么容易认输，他马上跳出来反击，说这是国家的耻辱，转手就启动了 B 计划，宣布要用别的法律条款再加征10%的全球基准关税。你看懂了吗？现在的局面就是旧的枷锁被法律砸碎了，新的规则还在混乱中建立。市场最怕的就是这种不确定性。当原本压在贸易商头上的沉重关税大山突然崩了一角，那些聪明的钱 smart money 第一反应不是跑，而是赶快找地方躲灾或者抢钱。所以你现在明白为什么我说市场正在经历一场史诗级的重定价了吧？这不是简单的涨跌，这是全球贸易体系在进行一次不带麻药的大手术。我们现在看到的澳币走强，只是这场手术后的第一波脉搏跳动。想象一下，你一觉醒来，你原本以为稳赚不赔的资产正在剧烈震荡，而那个你平时可能根本没多看一眼的澳币，居然像坐了火箭一样疯狂往上冲。这绝对不是电影情节，而是现在2026年真实发生的财富洗牌。今天我们不讲虚的，我们要直接把美国最高法院推翻全球关税这个听起来离我们10万8千里的沉闷大新闻扒得连底裤都不剩，因为这件事跟你的房贷、你的存款，甚至你下个月要去哪里旅行都有着致命的关联。记住今天的内容，你一定要一个字一个字的看到最后，因为在最后面我准备了一个超级 bonus， 一个我最近私下每天都在盯盘，接下来极有可能迎来大爆发的隐藏版赚钱机会，错过了你可能又要等下一个经济周期了。说真的，出新闻的那天早上，我正端住咖啡，盯着眼前的交易屏幕，短短几分钟内，我手机里的讯息提示音简直像机关枪一样响个不停。身边的朋友、交易圈的人全都在问到底发生什么事了，美国人搞事，为什么是澳币在疯涨？我看着屏幕上那根长长的阳线，心跳也跟住漏了一拍。那一刻我感觉到的不是震惊，而是一股强烈的兴奋，因为我太清楚了，市场里大部分人现在是恐慌的，是懵的，大家看不懂这个局，但在投资市场里，当别人都看不懂，都在害怕的时候，就是财富重新分配，我们准备进场捡钱的最佳时机。市场现在正在经历一场史诗级的风险重定价，这5个字听起来很吓人，对吧？别怕，我用大白话翻译给你听，这就等于是赌场里的人们突然发现游戏规则变了，他们正疯狂地把桌上的筹码从原本以为安全的篮子里拿出来，全部压注到另一个即将爆发的风口上，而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看准他们筹码移动的方向，然后跟住吃肉。我们先来破解第一个迷思，美国最高法院推翻全球关税到底意味着什么？千万别去管那些复杂的经济学名词，你就想象整个地球就是一个超级大型的综合菜市场。过去这几年，这个菜市场里最恶霸的那个管理员，也就是美国，在每个摊位门口都设了个收费站，不管你是卖苹果的、卖衣服的还是卖铁锅的，只要你想把东西卖给别人，就得留下买路财，这就是所谓的关税壁垒。结果呢，大家生意都很难做，东西越来越贵，买的人越来越少，整个菜市场死气沉沉的，大家都勒紧裤腰带过日子，这在心理学上叫什么？这叫防御性心态，只要不亏钱，哪怕把钱塞在枕头底下都行。但突然有一天，最高法院这个包青天跳出来说不行，这收费站不合法，全给我拆了。你猜猜这个菜市场会发生什么事？瞬间炸锅了啊！摊贩们发现生意好做了，买菜的人发现东西便宜了，原本那些死水一潭的资金，突然像开了闸的洪水一样疯狂的涌入市场。我举个更接地气的例子，前几天我跟一个做澳洲葡萄酒和油肉出口的朋友聊天，他这几年过得简直是如履薄冰，一会儿担心关税，一会儿担心物流。他说在那条新闻出来的当天，他接到了几年来最大的一笔订单，对方的语气非常急促，直接问他有没有现货，多少钱都要。这种急迫感就是现在全球市场的缩影，大家都在抢占先机，
怕慢了一步，原物料就会涨到天上。这就是为什么澳币会暴涨，因为你要买澳洲的煤、铁、铝，你手里必须有澳币。这种强大的实体支撑让澳币脱离了纯粹的汇率游戏，变成了真正的实物资产代言人。这场发生在2026年2月的美国最高法院6-3裁决，直接判定总统无权利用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来搞全球大征税。这不只是法律的胜利，这简直是给全球贸易打了一剂还魂药。我想起前几天在交易室里看到那根代表澳币的长阳线瞬间拔地而起，直接冲破了 0.69， 甚至一度挑战 0.71 大关，那种冲击力真的让我手里的咖啡都凉了。为什么是澳币？你要知道，在华尔街的大佬眼里，澳币就是全球经济的先锋队。以前大家因为怕关税，把钱都缩在美债里，这叫避险。现在关税这道大坝崩了，高达1750亿美金的退款预期就像洪水一样急住要找地方安放，这笔钱流向哪里，哪里就是财富的中心。我身边有个做跨国物流的朋友，他当天就跟我说，原本停在港口观望的几艘散装货轮，在新闻出来后半小时就接到了起航指令，目标全都是澳洲的资源码头。这就是为什么澳币成了这场风暴中最靓的仔，因为全世界的工厂主都想趁着零关税的窗口期，赶快用澳币锁定澳洲的铁矿石、铜和天然气。这种从极度压抑到报复性采购的心理反转，才是澳币暴涨的真正推手。大家都在重定价风险，意思就是大家发现，原来最危险的不是贸易，而是手里握着那些随时会因为政策变动而缩水的美元。澳洲央行这时候还在旁边加了一把火，他们那种拒不降息，甚至在2月份意外加息到 3.85% 的硬汉态度，跟美国那边的政策混乱形成了鲜明对比。资金就像水，永远往高回报、高增长的地方流。你看，这不只是数字在跳动，这是全球财富重心的实质性位移，是一个我们普通人绝对不能忽视的关于资源回归的时代信号。大家现在最关心的肯定不是那些政客怎么吵架，而是这高达1750亿美金的关税退款到底会流向哪里？想象一下，这笔钱原本是被非法锁在国库里的，现在突然要还给全美国成千上万的进口商、零售商还有大型工厂，这在金融心理学上叫做财富效应的暴力回归。当这些企业主发现自己银行账户里突然多出几百万甚至几千万美金的退款时，他们第一件事会做什么？他们会扩张，会疯狂下单采购原物料，把过去几年因为税收太贵而不敢开工的项目全部启动。我身边就有一个在墨尔本做建筑木材生意的朋友，这几天他兴奋的整晚睡不住觉，他告诉我已经有3个美国的长期客户主动联系他，说一旦退税到账，立马要签下1整年的采购协议，而且愿意预付 30% 的定金，甚至像好事多、丰田这些巨头都在盘算着这笔横财要怎么花。这种真实发生的资金流向才是支撑澳币这波走势的底气。而澳洲央行在2026年初的这场加息更是把这把火烧到了最高点。当全世界都以为经济还在泥沼里的时候，澳洲居然率先把利率调到了 3.85% 的3年新高，这就是在向全球资本发出一个强烈的信号，这里有最高的收益率，还有最稳固的实体资产，资金就像水，永远往高处流，往有安全感的地方流。这种利差带来的套利交易会让澳币在未来的几个月内成为全球外汇市场上最硬的货币。我也在私下观察那些华尔街大户的持仓报告，发现他们正在大规模抛售原本用来避险的日元和美金，转而买入澳洲的资源型债券。这是一个非常危险但也极其精彩的信号，说明大脑们已经把赌注从衰退转向了复苏。我们现在正站在一个历史性的财富喷发口，如果你还在用旧的思维去看待这个市场，觉得澳币涨了这么多应该要跌了，那你可能完全低估了这场关税退场带来的连锁反应。这不只是一次汇率的波动，这是一场全球财富格局的推倒重来。那些嗅觉最灵敏的人已经开始把目光从虚拟的数字游戏转向真实的实体经济，因为在一个没有人能随便设卡收费的世界里，谁手里有真正的货，谁就是规矩。我们现在必须把眼光放得更远一点，去看看这场关税大战背后的政治罗生门。虽然最高法院给了关税一记重锤，但那些支持保护主义的人绝对不会坐以待毙。现在华盛顿的空气里充满了火药味，有人正试图通过所谓的国土安全紧急法案来强行征收那 10% 的全球基准关税。这种权力的拉锯战在心理学上创造了一种极其特殊的真空期。聪明的资金最喜欢这种真空期，因为在新的法令落地之前，这段时间就是全球贸易的黄金无税期。我认识一个在西澳经营铁矿石物流的小商户，
他告诉我，这几天码头的卡车司机简直是连轴转，甚至有人开出3倍工资在抢人。为什么？因为大家都在抢时间差，想在新的变数出现前把几十万吨的货赶快运出去。这种疯狂的现状直接反映在澳币的汇率上，那种买盘不是在炒作，而是在救命。我自己在看盘时也发现，澳币对美元的汇率已经强势冲破了 0.7 这个关键心理关口。这不仅是一个数字，这代表着市场对美元霸权的一种投弃权票。如果你现在还觉得买澳币只是在买货币，那你就错了，你买的是全球供应链的入场券。未来的走势非常清晰，这是一个从虚拟金融回归实体资源的转折点。那些手里有矿、有粮、有能源的国家将会在未来几年内掌握绝对的话语权，而我们作为投资者最要命的心理障碍就是恐高。看住澳币涨了这么多，很多人心里都在打鼓，想着现在进场会不会变成接盘侠。但你要想想当年比特币几千美金的时候，大家也觉得贵；当房价刚开始翻倍的时候，大家也觉得恐高。真正的趋势一旦形成，就不会轻易回头，尤其是这种涉及国家主权级别的资产重组。我建议大家去看看澳洲本地的基础建设债券，或者是那些直接参与中澳、美澳贸易的大型物流股，这些都是藏在汇率背后的印钞机。而且你发现了吗？现在的人们在经历了几年的通膨折磨后，已经产生了一种实物崇拜的心理，大家不再相信那些飘在空中的金融工具，而是更愿意把钱投向看得见、摸得住的东西。澳洲的土地、澳洲的矿床，现在就是全球资金最想拥抱的避难所。这种从纸面财富转向硬资产的集体潜意识，才是这波行情最深层、最不可逆的推动力。你可能只看到了澳币因为贸易重启而暴涨，但你必须意识到，这是一把极其锋利的双面刃。因为澳洲现在正面临一个非常棘手的问题，那就是富人的烦恼。当全球资金疯狂涌入澳洲去抢购资源的时候，这本质上是在向澳洲出口通膨。澳洲央行之所以在2026年2月顶住全球压力，强行加息到 3.85%， 就是因为他们发现国内的物价已经快要脱缰了。这对我们投资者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虽然汇率在涨，但澳洲本地的资产成本、人工成本也在以惊人的速度飙升。如果你只是单纯的买入澳币，你赚的是汇差，但如果你布局的是澳洲本地的房产，或者是需要大量人工的服务业，你可能会发现你的利润被疯涨的成本给吞噬了。我私下观察到一个现象，很多嗅觉灵敏的海外老牌家族办公室，他们现在虽然在买澳币，但他们绝对不碰澳洲的零售和建筑板块，反而是在疯狂扫货那些具备高度自动化、受人工成本波动影响极小的深海采矿和全自动化物流设施，这才叫真正的避险。为什么我要特别提这点？因为在投资心理学中，大众最容易犯的错误就是线性外推，觉得资源好，汇率涨，那么澳洲的一切就都好。但事实上，这种局部的经济过热往往会导致政策的极端转向。澳洲央行已经暗示了，如果通膨在年中不能回落到 3% 的目标区间，他们不排除会继续加息到 4.1% 甚至更高。这会对全球的套利交易产生巨大的磁吸效应，但也可能让澳洲本地的债务市场出现裂痕。所以你现在手里的筹码必须要精准的避开那些对利率高度敏感、对人工成本依赖过重的行业，转向那些真正拥有定价权的资源出口源头，这才是能让你笑到最后的实战心法。别被表面的繁荣冲昏了头，看清背后的代价，你才能在这次财富重组中立于不败之地。讲到这里，我要给你们一些最实在的建议。未来的走势，我看到的是一个强势的资源周期。如果澳币能在短暂的回调中站稳支撑位，那么它下一个目标就是突破常年的高点。我建议大家关注那些直接受益于出口增长的板块，或者是相关的资源类指数基金。最后到了我要送给大家的惊喜 bonus 时间，除了我们一直在讲的澳币合同，我私下还在密切关注一个被市场严重低估的影子英雄，也就是液化天然气 LNG 相关的衍生品。随着全球工厂重启，能源短缺会是下一个引爆点，而澳洲正是全球天然气出口的霸主，这个机会比汇率更暴利，更有可能让你实现弯道超车。我已经把所有的关键点都掰开揉碎讲给你们听了，剩下的就看你能不能在这个历史性的转折点果断的为自己的未来投下一票。我会一直陪着大家盯紧盘面，任何风吹草动我都会第一时间在这里分享，让我们一起在这场财富重组的大戏里成为最后的赢家。如果看到这里你还是觉得心里痒痒的，但又不知道第一步该怎么跨出去，我其实私下帮大家整理了一个具体的操作方案，包括了几个我认为在这次关税风暴中最具备抗跌性和爆发力的标的名单。
如果你真的感兴趣，想要这份具体方案的话，请在评论区留言我要名单，并告诉我你最看好哪一个行业。如果留言的人数够多，大家互动热烈的话，我会专门做一个视频，毫无保留的把这个私藏的投资清单公开出来跟大家分享。所以赶快动动手指参与进来。当然，最后我还是要郑重的提醒大家，今天我所分享的所有内容纯粹是我个人多年在市场打拼的观察与心得，并不构成任何形式的绝对投资建议。金融市场波谲云诡，投资永远是有赚有赔的，请大家在掏出真金白银之前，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财务状况做好风险评估，理性对待每一笔交易。好了，今天就聊到这里。看懂这个局的人已经开始布局了，你呢？你觉得澳币这次能冲到多高？欢迎在下面评论留言跟我讨论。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请一定要点赞、订阅，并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你身边也在寻找财富机会的人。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持续输出的动力。这里是赚钱角度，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